燕儿媚，宋·阮岳。楼上黄昏杏花寒，斜月小栏杆。一双燕子两行争艳，画角生残。起窗人在东风里，洒泪对春闲。野莺似旧，盈盈秋水，淡淡春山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黄昏时登楼而望，只见杏花在微寒中开放，一钩斜月映照着小楼的栏杆，一双燕子归来，两行大雁北飞，远处传来断断续续的号角声。华美的窗前，一位佳人立于春风中，默默无语，闲愁万种。也应像往日一样，眼如秋水般清亮，眉似春山般秀美。